T400全球首款智能吸汗工作站。这款产品支持双工位同时操作，同时支持多种配件智能识别。即插即用，大家可以看到有一个拓展物，我们叫6合1的拓展物。这款汗台可以通过拓展物同时支持6款设备。T400主机我们可以支持 TI5的手柄，可以支持热风笔，支持加热台，可以支持吸烟仪。当然它也是可以实现 AI 语音识别和智能控制的。随着我们的不断创新，未来会有更多的配件会加入到 T400系列里面去。我们也期待全球用户不断的给我们提供新的想法、新的建议，我们也会一起将 T400做进行业里面最智能、最好的产品。好。